开饭了，今天大肠、大肉、猪蹄开吃了吧？先给老公来个大肠，是吧？猪大肠来一根，再来一个猪蹄子，咱们再来几片肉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开始。我来口大肠。点点的好朋友点个双击，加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嗯，太香了。来，喝一口。干杯。来杯燕窝银耳粥，特别好喝，黏黏糊糊的。嗯，这好喝，非常不服气，买了吧？好，这个是无糖的，糖尿病都可以喝啊。咱们家每罐是500克，咱们今天来波活动，视频左下方链接直接点进去购买啊。咱们29.9毛钱一罐，一罐一斤，不够买一罐赠一罐，两罐两斤，还不够我们再赠一罐，三罐三斤，还不够我们再赠个杯子，赠个勺子，29.9毛钱发三罐，赠杯子赠勺子啊，这大活动啊。而且每罐是500克，无菌包装，易拉罐包装，这个里面是无糖的，糖尿病都可以喝。这个里面有红枣干、红提干，里面有红枣干，还有葡萄干，里面有银耳、枸杞，有玫瑰花瓣、冻干火龙果、胶原蛋白粉、阿胶粉、燕窝粉，看到没有？视频什么样，你收到货就什么样子，冲出来跟我们直播间跟我们视频一模一样。回到家用开水冲泡银耳燕窝粥啊，特别好喝，养颜养肤养胃，喝了不发胖不长肉，到手三罐送杯送勺子啊，人手买个一单，姐妹冬天冷了来上一碗暖暖乎乎的，这一罐能冲个15杯到20杯之间，而且用开水冲啊，舀个5-6勺子，罐子后面我教程怎么冲的啊，吃吧，特别好喝，干大罐银耳。太好喝了，对，喝一罐不好喝，喝一次三罐，非常好喝啊。特别香，里面还有枸杞，看，特别好喝。嗯，喝完之后暖暖乎乎的。火锅。